欢迎收看《旧招玩游戏》。今天我们请来一个特别嘉宾11姐。大家好，我是11。今天我来。大家好，我是11。今天呢，我来到这里就是要跟大家来聊一聊万众瞩目的《荒野大镖客2》。玩大镖客2 Online， 卡顿延迟丢包，用骑游连击宝。全多元宇宙的牛仔们，你们好，欢迎收看 Gameplay 旧招游戏，我是聂俊。今天我们来聊万众瞩目的《荒野大镖客：救赎2》。注意啊，这个游戏因为多人 Online 部分还没有开放 ，Rockstar 也希望各位能在 Online 开放之前先认真体验单机剧情，所以这个视频只针对大镖客2的单人部分。等 Online 开放之后呢，按照 GTA 5的尿性来看呢，它应该不只是一个单机游戏的联机模式，而是另一个完整的 Online 游戏。所以如果到时候内容丰富的话，我们再单独为 Online 做视频。这次我们用了比较长的时间来感受和准备这个游戏，其实就全公司玩的不想上班了嘛，哈哈哈，这是不可能的啊！我们是专业人士啊，不会这样子的啊。的确，这个游戏并不是个快餐，一个可以快速摸透的游戏。它的节奏和体验曲线非常的长，这也导致了想要通过流程视频来快速了解游戏的会显得非常困难。不过过于慢的节奏虽然有点争议啊，但是不管是业界还是大部分玩家群体都对这个游戏给予了超高的评价。慢节奏至少对我来说不是缺点，甚至是优点。所以呢，今天我们不讨论些见仁见智的东西啊，因为喜欢不喜欢是一回事啊，但是这个游戏在技术力方面，在开发理念方面确实是非常优秀的啊。说是现在游戏最顶尖的都不为过，而我们要找出的就是 Rockstar 这个大镖客2到底顶级在哪里。不过在开始前做小通知啊，我们这个视频是以 4K 30帧的规格来做的啊，当然里面不可能所有画面都是 4K 的来源，但是只要是大镖客2的画面，我们就会用到 4K 规格。当然各位能不能看到 4K 画面还取决于视频网站是否支持啊，但是至少我告知一下各位啊，这个视频是有 4K 的啊。而以后呢，只要游戏允许，我们都会尽量以 4K 规格来制作视频，也算是响应了前几天国家要求大力发展 4K 内容的号召，对吧？那要制作 4K 视频，就得采集到 4K 的画面，所以我们在这里要特别感谢元刚科技提供给我们的2个最新上市的 4K HDR 采集卡。有了元刚的鼎力支持，我们的 4K 升级计划才能顺利开展。所以各位，很快双11了，如果有兴趣买采集卡的，注意一下元刚双11的活动有优惠哦。另外，我们的键盘双11活动也已经开始了，从看到视频开始到双11都有优惠活动，想买键盘的记得关注我们的淘宝店呢。当2017年 Rockstar 第一次公布《荒野大镖客2》的时候，我就知道一个超越 GTA 5、品质炸裂、引领游戏界标杆的游戏即将诞生。相信玩过第一代、被第一代震撼过的玩家也会得出一样的结论。但是由于第一代是2010年8年前的游戏，加上只有游戏机独占，还没有官方中文，后来 GTA 5又是官方中文又是登陆 PC， 赚足了注意力，导致这中间8年几乎很少有人讨论荒野大镖客。因此当第2代公布时，玩过第一代的玩家兴奋不已，而这8年内才加入游戏世界的新玩家会觉得这个 IP 就像是凭空出现，对 Red Dead Redemption 这个名字所代表的含义并没有感觉。所以鉴于如此，也鉴于我真的很想分享这个伟大系列的由来，我们来稍微追忆一下这个系列，追忆一下 Red Dead Redemption 这个名字背后的含义。我们知道 Rockstar 的金字招牌是 GTA， 但对一个公司来说，只有一块招牌是不够的啊。因此我们看到 Rockstar 时不时会搞出一些新 IP， 比如黑色洛城、Max Payne 3等等啊。但是这些都不能算是种子选手，更多成了实验性质的作品。黑色洛城似乎是在实验表情系统和人物交互系统，马克思佩恩则更像是为了研究射击系统和手感的产物。湾岸系列虽然早就存在，但是现在的使命也成了为 GTA 系列研究驾驶系统和手感的游戏。哦，对了 ，Rockstar 的湾岸和街机厅南梦宫的湾岸是两码事，不要搞混了。所以真正第2个招牌的种子选手，其实是一开始无心插柳的荒野大镖客。其实早在 FC 时代，荒野大镖客这个 IP 就已经出现了。听到这个经典的 BGM， 听到这个熟悉的画面，相信不少老玩家都暴露年龄了。这款叫 Gunsmoke 的游戏
在 FC 时代就被翻译成了《荒野大镖客》。在那个时代，这个译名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这个游戏是由 Capcom 开发，当时在 FC 上的知名度非常高。后来街机上的画面加强版更是街机厅必备的游戏，因此非常会挖掘剩余价值的卡表一直心心念念这个 IP。所以在2000年左右，卡表决定以 Gunsmoke 为原型，在 PS2 上再现一个西部枪战游戏。由于那时候的 Capcom 正在奉行全球外包开发的政策，因此拉来了海外的团队 Angel Studio 来开发。新游戏的名字叫做 Red Dead Revolver， 港台的翻译有点直接，但是也准确，叫红色死亡左轮。而我们的翻译依然是荒野大镖客。哎呀，我操，怎么就这么执着这个名字呢？由这个名字连续套好几个游戏就看得出来啊，咱们对西部题材不仅不怎么上心，而且印象非常死板，感觉只要是西部想到的一定就是荒野和镖客，导致诞生了大表哥甚至是这样的戏称。你没有听错，就是如果因为不可测的原因导致你听到的是而不是，那我非常抱歉，但是我相信你心里应该知道其实是。但是红色死亡左轮这个游戏这里为了容易区分，暂时用港台的翻译这个游戏并不顺利。在公布了2年之后， Capcom 突然觉得自己走出了天赋方向因此在2002年决定放弃这个 IP， 甚至连 Red Dead 这个名字的版权都没有争取留下，而是交给了 Angel Studios。 看来卡表是真心不想搞西部题材一般情况下，这种由大公司发起、小开发团队制作的游戏，一旦被发起公司放弃，对开发团队来说是一件非常惨重、深受打击的事情。参考白金的龙鳞化身。但塞翁失身，焉知非福，在2002年的11月 ，Angel Studio 被 Take-Two 看上了，收购并直接交给了 Rockstar 旗下，并改名为 Rockstar San Diego， 从此加入了 Rockstar 的主力团队。我的天，这在游戏界可是多少公司做梦都想要的奇遇丝毫不亚于小说里的主角光环我相信以 Rockstar 在当时的知名度，这桩收购案就是 Rockstar 主动提出，然后叫母公司 Take-Two 去买的。我不知道到底 Rockstar 看中了 Angel Studio 什么，但是我相信不会是红色死亡左轮这款新游戏。我猜测更多是看中他们3个方面的能力：一是开发红色死亡左轮所积累的射击游戏的经验；2是他们早期开发湾岸午夜俱乐部的赛车游戏的经验。没错，后来 Rockstar 产品线里的湾岸午夜俱乐部就是由 Angel Studios 带来的。第3是他们为了这些游戏积累的开发引擎的能力。而这些猜测的依据就是在收购了 Angel Studio 之后的游戏，比如 GTA 4，相比收购之前的 GTA 3，在射击、动作和驾驶手感上不仅变化巨大更加真实细腻，也非常像湾岸和红色死亡左轮。甚至自 GTA 4之后， Rockstar 的所有游戏，包括最新的《荒野大镖客2》，他们所使用的 Rage 引擎就是 Rockstar San Diego 独立开发的。看来 Rockstar 这种买卖也非常划算也看来想要有主角光环，本身也得具备主角的能力因此可以说 Rockstar 成就了 Angel Studios， 但 Angel Studios 也协助 Rockstar 获得了现在的成就。总之，在2004年，在 Rockstar 的支持下，红色死亡左轮总算发售了。其实这游戏当时并不是特别热卖，很多人甚至不知道，但是不错的品质、有趣的玩法，加上很有特点的背景，让 Rockstar 对这个游戏有了大胆的想法。反正都要大量尝试并孵化第2个招牌，不如试试吧。因此就让 San Diego 大胆发挥，让他们把这个游戏做成和 GTA 系列同样规格、同样开放世界的大型游戏。 Red Dead Redemption 就这样诞生了，我们翻译为荒野大镖客救赎。因此准确来说，第2代的翻译是荒野大镖客救赎2。不过估计以后也不会有 Red Dead 后面带其他副标题的游戏了，所以越来越多人直接简称荒野大镖客2。初代大镖客在2010年就表现出无比高超的品质，在游戏的完成度上甚至超越 GTA 4。不管是小的细节、大的框架、游戏剧情、场景画面、结局的渲染，都是超一流的水准，甚至不少人觉得比 GTA 5都强。就算是放在8年后的现在来看，除了画面从顶级降为中高水准，其他的所有一切都依然是现在很多游戏所不能匹敌的。现在在 Xbox One 上面还能玩到，而且是4K 分辨率，强烈建议有 Xbox One 当时错过的玩家可以补习一下。在2010年，当时第1代给我的震撼至今都还没有过，甚至在玩通游戏之后的将近半年内，我都感觉非常空虚。
那种空虚是完美通关了一个游戏之后，仿佛失去了目标。之后的半年玩任何游戏都不是滋味，总觉得差了那么一点啊。而《荒野大镖客》系列也成了 Rockstar 继 GTA 之后又一个金字招牌。这点从第2代不再是由 San Diego 独立开发，而是由整个 Rockstar 所有团队同力协作，以 GTA 的待遇来开发就看得出来。甚至更进一步， GTA 系列是成熟果实的收割，它会用上之前所有技术的总和，因此我们总能在 GTA 里看到很多之前游戏技术的运用。而大镖客系列则更像是 Rockstar 的尖兵，所有技术的大跨越、大创新、大改变、大尝试，可能都会先由大镖客来实现，然后才放到 GTA 里。因此我们可以从大镖客2里稍微窥探 GTA 6。而鉴于 Rockstar 的游戏本身就已经是引领业界，本身就已经是业界争相模仿的对象，所以《荒野大镖客2》的游戏品质、系统玩法和对游戏的思考，可能就是未来整个游戏界的风向标，可能就是很多游戏进步的目标。也因此 Red Dead Redemption 这个名字对业界和了解的玩家来说是有着特别厚重的意义。所以第1代的大镖客到底好在哪里，我们就不聊了，反正第2代基本都继承了，我们直接聊第2代，而且是带着对游戏业界未来的思考的方式来看看这个游戏界最强的尖兵《荒野大镖客2》。GTA 4是登陆在 PS3 和 Xbox 360上面的游戏，画面是这样子的，这在上个世代属于正常水平。而如果你经历过上个世代末期的 GTA 5，在同个世代下，你看到的会是这样的画面，这让包括我在内的很多人都非常惊讶，在同世代下竟然还能有如此大的进步，很佩服 Rockstar 在一个世代的尾声做出了次世代的画面。而这一次《荒野大镖客2》同样的奇迹再次出现，在 PS4 和 Xbox One 羸弱的性能下，再次提前让我们领略到了下一世代的标准，而且还不是独占，还是开放世界，并且在分辨率和帧数上的表现都很不错。PS4 和 Xbox One 上能做到 1080p 30帧， PS4 Pro 上则是棋盘格差值 4K 30帧，而最难得的是 Xbox One X 竟然能原生 4K 稳定30，整个观感非常清晰锐利。虽然对习惯60帧的人来说30帧略有点可惜，但是这种级别的画面 4K 分辨率这样的性能30帧能稳定都已经是奢侈了。所以在 PC 版本出来之前， Xbox One X 是享受大镖客2最完美的设备，当然前提是有 4K 设备。如果只是 1080p， 那么任何一台游戏机都能获得完美的体验，因为除了分辨率，其他的画质基本没有肉眼可见的降低。而我们也记住这个游戏首次尝试制作 4K 视频，就是希望让大家感受这个游戏的画面。画面优秀和这个整体的观感是大家都能感受到的，而我更想带大家挖掘一下这种优秀的观感到底是怎么营造出来的。我总结为从宏观到细节的尽可能遵循现实逻辑。从宏观上来说，贴图清晰度、模型精度、阴影质量这些硬指标，大镖客2肯定是略高于业界的，但是也不会太多，毕竟硬件水平摆在这里。但是游戏真正优秀的是游戏里的光影和整个世界在游戏里都遵循了一定的逻辑。在开放世界的游戏里，昼夜变化已经习以为常，天气系统也不稀奇，但是这些变化还是略带生硬，没有体现出这些变化后面的逻辑。而在大镖客2里不一样，原本阳光明媚，但是天上的云却有点多，这是要下雨的征兆。而渐渐的风开始大了起来，我们能看到天上的云开始快速变换，聚集更加厚重。乌云诞生的全过程有机的在游戏里呈现，而越来越大的风也带起了纷飞的树叶，庄稼随着风向低头，电线开始摆动，晾晒的衣服开始摇曳，人们开始骚动，似乎连空气的流动都透过屏幕表现了出来。接着雨点开始挥洒，如果风大的话，我们能看到屋檐的滴水也会随着风的方向倾斜。大雨过后不是立马恢复正常，雨后的阳光因为空气中的湿度显得有点散射，雨后的潮湿也迎来了蚊虫的狂欢，各种虫子出来肆虐。我们可以看到人们边走边拍打自己的脖子，看到马儿摆动身体驱赶蚊虫，看到屋顶边缘、树底下都还滴着水，整个雨后有点燥热的气氛完美的表达了出来。这种从下雨前、下雨中、下雨后的一整套的完整逻辑，让游戏里的世界鲜活的有点可怕。再来一个例子，现实中清晨和傍晚容易起雾，特别是在潮湿炎热的地区。在大镖客2里，在温暖的温度下，傍晚到河边散步，走着走着，或许无意中就会走进河边的雾中。这时候的画面不是普通的用一个雾蒙蒙的滤镜挡在面前，而是真正随着环境而诞生的有层次的雾。我们甚至可以从雾的运动中看出空气的流动。在这样的画面下，
整个河边和森林散发出的美感，就犹如精心绘制的油画一般，宁静安详，却又充满神秘，若隐若现，真的是随便截图都是壁纸啊！配合上神秘花园的 BGM， 这简直就是 MV 啊！这时候看向夕阳，哇塞，似乎整个人都治愈了。戴上迷雾的面纱，照着河水这面镜子，似乎狠毒的太阳也变得温柔可亲，就像这片荒蛮的西部大地，虽然残忍，但也有着温柔的一面。等等，有斜照的阳光，有水汽，那是不是会有那个绝景出现呢？赶快向着太阳的反方向望去，果然彩虹出现了，而且认真看，不是一条彩虹，而是双环彩虹，甚至能隐隐约看到外面还有第3条彩虹。游戏中的彩虹我们见得不少，但是这样遵循大气逻辑而出现，并且也真的遵循原理，有多个环，这还是在游戏里第一次见。当然，它的消失也一样遵循逻辑。随着太阳越来越低，随着雾气的散去，彩虹随着森林的神秘感一起消失，留下的只有玩家站在原地，仍然在震撼中回味。上面说的2个场景，不是任务中精心安排的气氛渲染，进入这个世界随机自然诞生的变化。类似这样让人惊叹的动态环境，游戏里还能遇到很多，我就不一一列举啊，留给大家自己感受。总之，这样如此遵循逻辑、遵循自然的环境系统，会让整个游戏的光影变得十分可信。因此，我们才会越玩越觉得《大镖客2》里的光影和世界远比同期的游戏更加真实。它似乎在向业界展示，真实的画面不光是靠精心安排的元素，还要经过时间和动态的考验。接下来，我们往细节上去看。Rockstar 的游戏从 GTA 4开始就是业界的细节之王啊。到了《大镖客2》里更是登峰造极。下面列举部分容易在视频里展现的啊。如果面对太阳，我们能够透过阳光看到耳朵里的血管，在某些角度，鼻翼和手掌也能被阳光穿透。这种阳光透过皮肤的效果，在 3D 渲染里叫做 3S 材质，但在游戏领域，虽然一直有宣传号称游戏已经支持 3S 材质，但是真正随时能看到明显效果的，而不是镜头刻意安排好的，我记忆中大镖客是第一次。上一代大镖客马在运动的时候肌肉变化就已经做出来了，而这一次更加夸张，借助高分辨率的表现力，甚至能看到马儿血管的起伏。随着身体状况的降低，角色也会有不同的状态，集中力低了，角色会觉得头痛；核心体力低了，角色会犯困；血量低了，角色会显得很痛苦。路边的小提琴手和小号的演奏家，他们演奏的手指动作和音乐是完全匹配的。甚至换一首歌，动作也是跟着变的，而不是一套演奏动作套所有的曲子。身上弹药件带塞的子弹会根据实际的子弹数量显示不同的程度效果，或许全空，或许塞满，或许用掉一些。射击之后，弹孔会根据射击的位置真实再现，而且被击中的一瞬间，真的会有血从弹孔里喷射出来。笨本受袭击后，衣服上会留下爪痕，而扛过动物的尸体，身上真的会留下血迹。如果放在马屁股上，马屁股也会有一片红。放在马身上的肉的确会随着时间一块一块的腐烂，而且是肉眼可见的啊。在雪山地带，马儿和人物身上会有越来越多的积雪，人物在冰上行走，动作会显得很滑稽。不同的植物采集的动作完全不一样，不同的动物剥皮的动作也会随着动物而改变。骑马在植物中穿行，人物会有剥开植物的动作。营地里做菜的大厨真的会把肉一块一块的切开。没有马鞍的马上马和下马的动作和有马鞍的马是不一样的，甚至有可能在下马的时候摔一跤。然后更隐蔽的，电车的导电杆在经过连接点的时候，真的会有不顺畅的卡顿一下，并且可能擦出火花。我敢说，这种细节要不是我要做视频要死抠画面，一般情况下没几个人能注意到。就算是导电杆顺畅的滑过去，就算是没有火花，也完全没问题嘛。就算做出来了，也基本没人看得到嘛。Rockstar 不行，细节就是要死抠。虽然不可能做到真实世界的细节量，但是能从游戏中感受到，只要想得到，只要做得到， Rockstar 都会尽量做到。以上提到的只是视频里容易展现的细节，实际上细节多得根本无法枚举。我相信玩过的人随便都能列举很多出来。欢迎各位在弹幕和评论中把你们注意到的细节分享出来，我在这就不再举例了。这些细节一些是和游玩方式有关，更多只是视觉上的合理而已，并且还只是渺小的细节。就算不做出来，作为游戏玩家也不会觉得有问题。但是 Rockstar 让我们看到了他们的态度，那就是尽量拟真的去还原一个真实世界。在视觉上尚且如此较真的 Rockstar， 在游戏的游玩系统上又会有什么夸张的举动呢？
开放的世界游戏这几年真是见太多了啊，都有点想吐了。基本上开放世界就意味着玩法多，可以做的事情多，地图大，到处都有收集要素和任务，跑不完的腿，杀不完的敌人，剩下的就是做的好玩不好玩的区别了。Rockstar 旗下的 GTA 作为开放世界代表之一，以上这些自然都不缺。但是 Rockstar 毕竟和别人不一样，在他们手里的开放世界却总有一股克制。就像我们在 GTA 的视频里说的 ，GTA 的开放世界其实并不开放，相反，而是非常真实。《荒野大镖客2》作为 GTA 的同类作品，自然也有着同样的气质。首先，它本身就是个开放世界，没错啊，玩家在里面几乎可以做所有一个牛仔在真实西部能做的事情。拉帮结派、抢劫火车、抓捕悬赏、劫杀别人的悬赏、套最好的马、猎最稀有的动物，在小镇里喝酒打牌醉生梦死，在荒野外寻宝探险行走江湖，在大都会里看剧听歌享受高端人生，在茫茫雪山钓鱼烧烤喝着芝华士，等等等等，这些都没问题，这很开放世界啊，这是标配。但是如果 Rockstar 只是把这些开放世界都应该有的做出来，那就还不够 Rockstar。首先 GTA 系列里特有的克制感，在大镖客2里依然有，甚至更加浓烈。它虽然有着和别的开放世界一样，甚至更丰富的要素，但是游戏并不会催促着让玩家去做这些事情，只是淡淡的告诉你一声，你可以做这些。至于做不做，那是玩家自己的事，并不强求。同时，游戏也不会提醒完成这些支线后会有什么奖励，因为奖励并不重要，重要的是首先玩家自己想要这么做。然后当玩家做了之后，才会发现哦，原来还有额外的奖励，比如追捕稀有的动物，只会在经过某个地方的时候，游戏会提醒你这附近有传奇动物，如果有兴趣可以去狩猎，但不会成为一个任务。如果玩家真的去捕猎了，可能会在捕猎附近的场景发现某个稀有的特定的武器，然后拿着兽皮找到猎人，才知道原来这些皮能制作道具，这意外找到的武器和解锁的道具就是奖励。这种不显眼的任务设计方式和奖励回馈，会让玩家找到自己的主动权，而不是被游戏命令着必须去干死多少头猎物。而做了某些事情之后的报酬，也显得意外惊喜和顺理成章。我是因为在抓捕这个猎物的时候，发现之前死去的猎人留下的武器，而不是干死了一头熊，咣当一个音效，口袋里莫名其妙的多出一把武器，我们还觉得理所当然，哈哈，这是天降正义啊！这种主动权在整个游戏里都贯穿始末，无时无刻不让玩家感受到玩家是在一个真实的世界里活着，而不是在一个开放的游乐场。同时，哪怕是同样一个系列的支线，也会犹如主线剧情一般，每一次都会有完全不同的体验。比如说，同样一个系列的追债任务，并不是每一个任务都一样，跑到欠债人那揍一顿拿了钱搞定啊，而是每一次的追债都会遇到完全不同的剧情。有些人是实在贫困潦倒，主角最后于心不忍，气愤离去；有些是恶意拖欠，主角胖揍了一顿才愿意给钱；有些是被人追杀，需要主角出手相助；有些会带着主角一起去赚钱，最后害死了自己。每个任务都有不同的剧情演出，不同的对白，不同的情感渲染，让简简单单追债这个系列都体现出了西部世界的百态人生。同样，造访著名快枪手的系列任务，抓捕悬赏的系列任务，寻找恐龙化石的系列任务，抢劫村庄的系列任务，等等等等，每一个系列任务里面的小任务都不再是开放世界里摆上一个目标 NPC， 然后等着玩家触发，然后就结束，而是真正每一个任务都是一段剧情，都是一个奇遇，其任务形态之丰富让人惊叹。支线任务如此，更不用说主线任务了。而如此丰富有趣的支线，就像刚才说的，游戏非常克制，并不会催促玩家，甚至都不会提醒玩家可以做了。比如某个小村庄里的警察局贴了一张悬赏海报，这个任务或许很大型，或许很刺激，但是游戏不告诉你，你不自己经过那个村庄，或者不在大地图里好好观察这个村庄，那么就有可能错过这个任务。而 Rockstar 不在乎，老子精彩任务多的是。所以在游玩的时候，无时不刻不感受到这个世界的丰富，但是也无时不刻能感受到游戏对玩家行为控制上的克制。游戏并不想牵着玩家鼻子走，而这种克制还存在很多其他地方。稀少而且麻烦的快速旅行的方式，每个任务之前都要亲自骑马过去的慢节奏，都让我们觉得 Rockstar 似乎在说：别急，别急，慢慢玩，这个世界丰富着呢，干嘛急着做任务呢？自己去感受世界就好了。除了任务特别精彩之外，游戏里还有数不清的连任务都算不上的事件。这些事件和玩家关系不大，甚至都不一定有奖励，但是这些事件却能让这个世界真正鲜活起来。
你可能在村子里看到拔枪决斗，不爽的话，你也可以挑战胜者。可能看到某个傻瓜炫耀手枪的时候走火打到了自己。有人聊天聊着聊着吵起来，甚至变成了枪战。野外可能遇到被自己马踢死的笨蛋，遇到被蛇咬的农夫，遇到狩猎的猎人叫你安静，看到植物学家在研究草药，看到有疯子在河边淘金，最后还煞有其事，好像真的逃到了。有被强盗抢劫的马车，还有穿着监狱服的逃犯，有和野生动物拍照的学者，有和你比赛射击输了就翻脸的二五仔。反正名堂特别多，什么情况都有，而且很难遇到重复的事件。我玩到现在也就遇到1-2次重复，而且还只是类别重复，实际的细节体验并不一样。除了事件之外，游戏还会对玩家的举动有很多反应。如果之前在酒吧里和人打架了，那么下次经过小镇，可能会有人和你讨论那场打架的影响。如果路边救过某个遇难的人，下次无意经过他的家门口，会被认出来并给予感谢。甚至每一次回到营地里的那帮猪朋狗友都会有完全不同的对话和反应。有人追着向你吐槽最近发生的事情，有人向你告状别人的恶意行径。这些人的反应和对话，我玩到主线通关都没有见到重复的。我很惊讶，这游戏到底还有多少台词？这种感觉其实我很久以前有过一次，那就是传奇的辐射2。不过那时候对话只存在于文本之中，能有这种量的文本反馈，我能理解啊。但是在大镖客2的3D 环境下，每次都需要不同的动画、不同的情景、不同的环境、不同的语音，这样的量就有点让人觉得恐怖了。所以玩家一面会觉得天哪，这帮人怎么这么多名堂，另一面却会觉得这个世界太过真实了吧。这种不管游玩时间多长，仍然能有持续不断的新鲜感、持续不断的新体验，这是现在很多游戏都不具备的通病。在《荒野大镖客2》里，新鲜感并不缺乏，因为这个世界太鲜活。同样的鲜活，其实 GTA 5里也有啊。如果只是这样的话，依然还不够 Rockstar， 还不够创新。这次大镖客2里最大的创新，我认为也是游戏里最神来一笔的一个系统，那就是主动互动系统。在大镖客2里，每一个路人，甚至每一个活物，玩家都可以主动与其互动，可以是善意的打招呼，你好哥们儿，吃热狗呢？或者恶意的挑衅，那位帅哥，你过来一下，我偷偷跟你说个事儿。或许会有人觉得，这在普通 RPG 里不是也有吗？这不一样嘛。普通 RPG 里 NPC 只是一段固定的对话，实际上它并不会和玩家产生互动，并不会因为玩家的恶言相向而拔枪射击，也不会因为玩家的善意问好而回应。又或许会有人说，这些互动也不多呀，归根结底不就是善意、恶意、抢劫这3个吗？而且对话也没有太多实际性的剧情啊。但是现实中不也一样吗？现实和陌生人的互动不也就是这么几个吗？现实和陌生人的交谈不也就是互相打个马虎就这么过去了吗？难道还和每个路人都来一次深入灵魂的交谈吗？又不是热情好客的亚南村，不会嘛？所以游戏里这些互动已经足够模拟出现实的感觉。这种主动的互动虽然现在看起来还不够丰富，但是绝对是游戏设计领域的一大突破。它意味着玩家在游戏的世界里不再是被动的接受设定好的脚本，而是可以主动去触发脚本。虽然这些互动内容和脚本的反应现在看来还不够丰富，但是这个进步已经足以让玩家有进入一个真实世界的错觉。现在游戏里的 NPC 虽然我们称之为游戏 AI， 但其实还没有运用到真正的 AI， 甚至都称不上算法，都还只是停留在脚本的阶段。大镖客2也不例外。但是大镖2利用主动互动系统和几乎变态庞大丰富的脚本量，做到了已经非常接近 AI 算法的效果。那么如果未来真的有一天游戏开始运用算法 AI 来控制 NPC， 那么这个主动互动系统就会发挥最大的威力。最后是主线任务，在 Rockstar 的游戏里，我们从来不用担心主线任务是否精彩，是否有趣，在大镖客2里自然也不例外。当然我在这里不会剧透，各位可以放心使用。第2代是第1代的前传，所以第1代的主角也会出现，而且还占有非常重的比例。因为是前传，所以后面发生的事情玩过1代的基本都知道啊。但是在这样的限制下， Rockstar 依然交出了很精彩的剧情。但是主线最让我震撼的并不是剧情，而是它的自然和符合逻辑。没错，又回归到了一开始啊，这个世界是那么的符合真实的逻辑，而这个符合逻辑的功劳，依靠的依旧是 Rockstar 强大的脚本编辑能力。我们已经习惯了在游戏里做那个最忙的人，不管是化身刺客、巫师、蝙蝠侠、蜘蛛侠，我们都一定是那个孤独奔波的大忙人。其他的 NPC 永远只会嘴巴里唠唠叨叨，然后忽悠你去跑腿。就算偶尔有1-2个任务是有一个 NPC 跟着，我们先是会感谢上苍啊，赐给我们一个 NPC 队友，然后可能就会吐槽这个 NPC 太坑爹了。但是在荒野大镖客2里，我们是一个帮派，那任何事情就真的是帮派的事，
而不是主角一个人的事。因此从游戏一开始，行动基本就不会是主角一个人瞎忙活，有时候是2个人小队，更有的时候是7、8个人成群结队。当准备行动时，我们一起在马上勘察地形；当抢劫火车时，我们一起追逐并各自分工；当围剿敌方营地时，我们一起在山顶上计划作战；当战斗响起时，每个人都守着自己的方向，战斗力强悍。这种自然、符合逻辑，并且真的让人感觉生出一个帮派的感觉，不仅会让每个 NPC 都充满血肉，更能让玩家感受到自己似乎真的不是在玩一个单机游戏，而是真的在一个活生生的帮派里。甚至任务与任务之间的衔接也是超级细腻。有一个任务，我和2个 NPC 3个人一同出行，结束后那2个人走路回家，我则去干别的事情。当我逛完一圈小镇，也准备回家时，在路上又碰到了这2个人还在走路回家。我好奇听听他们在聊什么，是在聊钓鱼的事情。然后他们看到我，突然问我要不要干脆现在去钓鱼。我选择接受，然后接下来的就是一个大型的钓鱼剧情。3个人策马去河边，偷了一艘小舟，在船上有说有笑的钓鱼。划船回家的时候还唱起了歌儿，歌词还很污。我就惊讶了，我可是走了之后无意中碰到他们的。如果没有碰到他们，是不是这个任务就没了呢？而这2个任务的衔接却是这么的自然。最后回到营地后 ，NPC 对我说：“今天玩得很开心。”我回想一下这2个任务，从早上我们出发做任务到中午，然后下午去钓鱼，傍晚唱着歌儿背着夕阳满载而归。我仿佛真的感受到了这个 NPC 说的玩得很开心是多么的发自内心，而不只是一句台词。这种真实又符合逻辑的感觉贯穿整个主线，甚至支线剧情。这就是 Rockstar 强大海量的脚本的能力。以上说了这么多，只是这个伟大游戏一部分比较显眼的优点。实际上，各位自己去体验，还能感受到更多，而这些更多可能就是难以用语言表达的。所以我一方面觉得说不完，却又觉得没必要再赘述了。上面的介绍已经足够大家了解这款游戏的优秀。我认为《大镖客2》再次印证了我们 GTA 视频里的观点 ：Rockstar 并不是在做开放世界，他们是想做出真正的世界，而开放只是副产品而已。最后说说玩大镖客的具体什么感受吧，我觉得可以如此来描述我的心情。大家或许都看过《西部世界》这部美剧，这部美剧里描述的世界可以说是电子游戏最终极的形态，但多少过于科幻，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实现。但是至少我知道《荒野大镖客2》是现在最接近这个终极形态的游戏。它就像是一个传送门，在打开游戏的那一刻，我就被传送到了一个非常接近真实的西部世界。在那个世界里，我策马奔腾，行侠仗义，枪林弹雨，劫富济贫，时而亡命天涯，时而醉生梦死，或留下一段骂名，或成就千古传奇。然后等我传送回来，天已经微亮了，现实世界的时间溜了，现实世界的记忆没了，依稀只记得自己似乎是个牛仔。因为游戏的节奏慢，让很多人在一开始就被劝退，特别有很多是通过视频来了解游戏的。确实有时候我自己也觉得节奏太慢，但其实 Rockstar 早就做好了这方面的心理准备，只是他们为什么能有这么大的自信我不知道。但是随着游戏的时间增加，我在游戏中找到了答案，不是因为有多好玩，不是因为系统多么丰富，而是因为我很惊讶，也很深情地发现自己竟然产生了热爱这片土地的情感。这很荒谬啊！第一次在游戏里有这种感觉。回想起来，我们都热爱国家，热爱家乡，但是这种感觉或许更多是长辈和教育灌输的概念。我们好像的确爱，但是又说不出到底爱的是什么。而我们经常能在电影、文学作品里听到当地的人们说，他们热爱这片大地，热爱这个国家。其实看到这个桥段时，我们的感触是很浅的。当年印第安酋长西雅图在给华盛顿特区的白人们的信中写道：我们把这片土地转让给你们，你们一定要记住，这片土地是神圣的，你们一定要照顾好这片土地。短短的几句话，深刻体现出他们对美洲大陆极致的爱，超越种族，超越国家，超越拥有权，纯粹只是热爱这片土地。我们或许很多人读过这一段但又能有多深的理解呢？现在我们身在现代都市，很难有机会感受土地和城市本身的恩惠。而有趣的是，《荒野大镖客2》这个游戏凭借着 Rockstar 精益求精的开发态度，
凭借着对游戏里这片土地从宏大到微观的刻画，凭借着任性的逼迫我们放慢节奏，在100个小时之后，我惊讶地发现，我竟然爱上了这片土地。好像我真的在这逃亡过、潇洒过、争斗过、温暖过，好像真的从土地吸取过资源，也留下过脚印，然后最后还是要回归尘土，成为这片土地的营养。这种情感的对象虽然是虚拟的游戏，但是这也说明了游戏技术的进步之大，甚至已经开始模糊现实和虚拟的边界。或许我想，这种热爱一片虚拟大地的感觉，对曾经奋战在艾泽拉斯大陆的魔兽玩家们来说比较容易理解吧。因此在玩了游戏之后，我才真实感受到曾经的印第安人是如何真的热爱那片大地，而作为强盗殖民过来的白人，在那里建立了国家之后，也被土地而感化，成了新的延续。为什么？因为自己在这里走过。因此我突然只对看视频而对慢节奏抱有争议的人表示理解。任何人都有评论，都有表达自己观点的权利，但是我不在乎，因为实际只有自己玩过这个游戏，在这片土地行走过、生活过，才真正觉得这种热爱是不在乎别人的观点的。毕竟自己花费过时间，挥霍过生命，留在这里的痕迹只有自己知道，那别人的看法又与我何关呢？自己走过的路才会有热爱啊。最后还是要给一些购买建议的啊。这个游戏是现今游戏界最顶级的游戏，这个无可否认的。但是它非常任性，它有着自己的脾气和节奏，完全和别的游戏不一样。所以如果对游戏要求很简单，特别是喜欢快节奏的玩家，这个游戏或许可以等 online 版本出来之后啊，看看 online 的玩法怎么样。毕竟 online 应该会快节奏不少啊。但是另一方面呢，我觉得只要你稍微有点耐心啊，那么大多玩家都值得尝试这个游戏。因为这个游戏不仅在现在游戏界是最顶尖的水准，也可能是未来很多游戏的风向标。就冲着这个如此美好又完整的西部世界，还是值得我们去支持和感受的，对吧？最后再提醒各位啊，双11快到了，75连击宝 ，Gameplay 键盘记得去淘宝店看啊。Gameplay 运动站，我是年俊。今天我们请来了特别嘉宾11姐，来聊一聊万众瞩目的《荒野大镖客2》。你玩过第2代吗？我看过你玩。你说你还没玩过了？我看过你玩。你就看过玩，你没玩过了？那你来聊什么呢？那你来聊什么呢？我们没开始呢，你开始呢，我把手收回来开始呢，我把手收回来开始。过了。大家吃饭，别急的。急了吗我？你要过一会儿是不是？好吧。